超全、特全，小天鹅家的王牌小乌梅系列洗衣机洗烘套装618选购指南来了。如果你想趁618给家里买个洗衣机或者洗烘套装，那这期视频不容错过。我会先讲洗衣机、烘干机、洗烘一体机、洗烘套装如何选，再到小乌梅系列的具体产品型号推荐，方方面面都给你照顾到位。品类如何选？买之前啊，先要明确自己的需求，就3个点：预算、空间、洗衣习惯。如果预算够、空间够，优先选洗烘套装。如果你是主要洗衣，偶尔烘干，且家里空间有限呢，那就来一个洗烘一体机。洗烘一体机的原理呢，是在洗衣机的基础上加一个烘干模块，它的洗衣功能呢不会缩水，这点可以放心。没有烘干需求，那就可以单买洗衣机。其中预算有限的话呢，可以买波轮洗衣机，价格甚至能下探到1000元以内。但啊，它毕竟是上个时代的洗衣机了，我还是更建议买滚筒洗衣机。洗衣机市场的型号通常是一串数字字母，普通人难以分辨。每个品牌呢也都有自己家型号辨别的不同规律。像小天鹅家以小乌梅系列为例啊，你看他们的后缀都是 S83 Pro， 说明是同一个级别的，都是小乌梅 2.0 系列的。再看前缀 ，TG 是洗衣机 ，TH 是烘干机 ，TD 是洗烘一体机。型号还可以去判断产品的价格档位，同系列的情况下呢，数字越大越高端。比如说小乌梅系列啊，分为4个价格档位，轻享版是81，中端版是83，高端版是83 Pro， 也就是小乌梅2.0系列，高奢版是88。洗衣机如何选？洗衣机的选购，咱们先从外观说起。首先就是尺寸，其实也很简单啊。由于国标的要求，宽和高都是固定的，就看深度就行了。如果你想要嵌入呢，那就要选深度在600毫米以内的，这个就属于是超薄全嵌了。接着呢是操作面板，优先选旋钮加触屏的，触屏是方便家里老人，旋钮能够快速明确选到想要的模式，避免误触。还有孔门的材质，优先选内外2层都是玻璃的，高端款标配，这样的隔音好，噪音低。其次呢是内玻璃外塑料。小乌梅的4款洗衣机全系深度都在600毫米以内，其中要重点夸一下小乌梅2.0，居然只有519。同时呢，全系采用了旋钮加触屏，而且都是彩屏，属于是 next level。一个主要的区别就在于筒门的材质，只有小乌梅2.0和高奢版88采用了双层玻璃，这点值得大家注意。第二大部分呢是看性能参数，容量的话现在基本都是标配10公斤。真正核心的是看这么几点：第一是电机，相当于汽车的发动机啊，是核心的部件，一定要选变频的电机，节能而且洗衣时间更短。在此基础上，转速当然是越高越好。第二呢，看筒径，这当然是越大越好了，对吧？起码在510毫米以上。第三呢是除菌技术，现在主流的是高温除菌、银离子除菌、臭氧除菌和紫外线除菌。第四是洗衣功能，有这么几个功能，洗衣机有的越多越高端。先看有没有进阶的洗衣技术，比如说超微浸泡、蓝氧功能，冷水洗可以洗一些不耐高温的衣服。洗衣液的智能投放，这个可以省去每次都要倒洗衣液的麻烦。羊毛滤标证明它能洗羊毛。最后呢，如果能用手机 APP 远程操控就更方便了。来看小乌梅的4款洗衣机，统一的10公斤容量、535毫米的超大筒径 BLDC 变频电机，只不过轻享版81的转速是1200转每分钟，其他3款呢都是1400。除菌技术方面都是银离子除菌。洗衣功能方面全系标配冷水洗，其中小乌梅2.0和高奢版88升级到了5大水流。轻享版呢是普通洗衣，中端版81呢升级到了超微浸泡洗，小乌梅2.0呢升级到了超微浸泡特自洗。这个面板上有3种特自模式，另外在手机 APP 上更有30种特自模式。而高奢版88进一步升级到了蓝氧洗，全系标配手机 APP 远程操控、羊毛滤标以及洗衣液 AI 智能投放，但只有小乌梅2.0采用更加人性化的 push 开关。烘干机如何选？接着咱们说烘干机怎么选，一些和洗衣机重复的，比如说外观容量、筒径，咱们就不再重复了啊。因为烘干机在运行时的噪音会比较大，所以咱们重点要考察一些降噪的部件。核心还是先看电机，同理啊，也是要选变频的，噪音会更小一些，以及是否有一些其他的降噪部件。在烘干功能方面有这么几个核心技术，第一个叫做智能碳干，有了它呢就不会过度烘干衣服，也会更加的节能高效。第二个叫做正反转功能，这个是防止衣服缠绕的重要功能，以及在洗床单、被罩这些大件的时候非常的实用，不会出现外干内湿的情况。第三呢，是否有支架烘和蒸汽免熨烫功能，这2个什么意思呢？一会儿我给大家演示。好，我们来看小乌梅的4款烘干机怎么选啊？全系依旧是不到600毫米深度的超薄全嵌，旋钮加彩屏，10公斤的容量 ，BLDC 变频电机，筒径是580毫米的超大筒径。这个在其他烘干机上我还没见过比它更大的。当然，它也是全系支持手机 APP 远程操控。除了变频电机，小乌梅还采用了3重的降噪技术，隔音减震电机罩、多维柔声结构和双层阻尼降噪条。除菌方面，统一采用了 UV 紫外线除菌烘，这个是业内除菌烘相当优秀的一种方案了。更值得一提的是呢，全系标配了智能碳干和正反转功能，但只有小乌梅2.0系列是1:1正反转功能，会更加的精准。接着我来说说这个支架烘和蒸汽免熨烫功能啊，这2个是只有小乌梅2.0和高奢版88才有的。先说蒸汽免熨烫功能，把纯净水和香薰块都加好，开启。
可以看到啊，很快就有大量的蒸汽放出，对于衬衫的除皱效果非常不错，适合经常穿正装的朋友。没有褶皱，还香香的。以及支架烘会有这么一个支架和对应的程序，在烘干的过程当中呢，桶是不会翻转的，而是依靠蒸汽去烘干，可以减少衣物翻滚导致的磨损。这个功能可以用来烘羊毛衫、毛绒玩具，甚至丝巾和包包。洗烘套装如何选？在洗烘套装部分，其实就是前两个部分加在一起。小乌梅一共就是4款洗烘套装，综合下来，我的购买建议就是小乌梅 2.0， 型号呢是83 Pro。为啥呢？洗衣方面有30种超微浸泡特自洗，冷水洗呢也是大水流升级版。烘干方面呢，变频电机足够静音，蒸汽免熨烫和支架烘，熨烫衣服的烦恼它可以直接帮你解决，羊毛洗烘也是不在话下，以及全系特有的1:1正反转，也就是说该有的高端功能和配置全有。外观方面有高端的双层玻璃门，好看静音，全系特有的一触即开 push 开关，甚至还推出了非常好看的白色套装，这也是其他3款没有的颜色。小乌梅 2.0 本身也是今年小乌梅系列的爆款，618期间叠加上活动价和商家福利，性价比不要太高。还是纠结不知道怎么选的话，这款必点入。洗烘一体机。家里空间有限的朋友还想要烘干功能，那小乌梅系列同样也推出了4款不同的洗烘一体机，我也直接给出我的推荐，就是小乌梅 2.0 系列的 TD83 Pro， 综合下来性价比更高，双层玻璃门，冷水洗加30种超微浸泡特自洗，烘干呢也有低温烘干功能，这个方方面面无短板。洗衣机这个品类怎么选，相信你已经了然于心了。618小天鹅家洗衣机以旧换新的活动已经开始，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希望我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。最后啊，要再次推荐小乌梅 2.0 系列，带给你方方面面无短板的洗烘体验。